歌手张惠封麦之后的最新动态，大家都很关心。而他的好友全联董事长林敏雄就透露，全联旗下基金会接下了宜兰传统艺术中心经营标案，将由张惠来出任董事。张惠跟林敏雄私交甚笃，去年张惠受邀出任全联公益大使，还出任全联旗下基金会董事。以他在演艺界的丰富经验，在传艺中心可以说是相当合适。